这边的话，那它题目里面应该有提到是要，地方应该是先把那个学号先把它搬移，所以搬移的话，右键剪下来，那直接在 A 栏地方右键插入剪下的储存格，这样就可以了啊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学号就会是在第一栏的位置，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一样把它复制起来。那刚刚我直接就贴在这个地，学号就直接贴在这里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就是刚刚的话，直接就是姓名啊，直接姓名。那姓名的话呢，垂直至中，等一下再做。那这里的话就是用 VLOOKUP 刚刚的那个函数啊，就没有问题啊。就这里的话就直接输入 VLOOKUP 这个函数。然后呢，我们 lookup value 就是学号。然后呢，范围的话呢，就是我们刚刚所讲的哈，这个范围从 A2 一直到 B120 这个范围，然后呢，就把它做一个锁定动作好了，把这两个都把它锁定起来。锁定之后呢，再展开来，展开来之后，接下来就因为我要的是第二栏，因为这个范围里面的第二栏就是姓名，然后查询的这个 range lookup 这个就输入零就好了，然后要完全比对哈，完全比对，这样的话按确定。就会得到我要的结果，把它点两下。那最后呢，记得就是在姓名跟底下资料按 Ctrl Shift 向下，把这个范围先选取，按右键哦，因为它要水平垂直至中，所以这个地方就直接水平跟垂直都要至中，好，都要至中。好，那这个部分的话呢，我们就完成了第五小题。再来的话呢，第六题的话就是在 A1 哈到哪里呢？D 120，所以是 Ctrl Shift 向右向下比较快。好，这样的话就全选，只是这个表格全选。全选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在常用里面哈，再做第一个，先做这个所有框线哈，所有框线它全部都做框线，不过呢，它的外框线哈。要是什么呢？要是出外框线，所以先点所有框线哈，再点那个出外框线，这样的话呢，就变成内。